一对小情侣来到荒废的破庙约会，门外闪过一道长着牛角的奇怪人影，紧接着就有一只手牢牢扒在了门框上。小情侣只是在这里约了个会，现在却被那只手吓得魂不守舍。那只手的主人将门拉开，随后一个猛冲将男人甩飞出去。身穿红色和服的怪物将男人的女友逼到角落，然后像牛一样疯狂蓄力，并一次又一次地撞向毫无还手之力的女人。男人听到女友的惨叫，爬起身来，抬头一看，长着牛角的怪物蓄力完毕，毫不留情地送她去见了女友。两年过去后，四个年轻人在去野炊的路上发现了一座有些破旧的房子。他们本以为这是一座空房，没想到竟然有一个脸上有两道伤疤的和妇女从房子里打开了窗户。那个女人的态度十分冷漠，四人见她这样只能悻悻地离开了。然而就在他们往回走时，落在最后的小美猛一回头，看到房间里似乎有一个穿着红色和服的牛角怪物。他把自己的发现告诉朋友们，但是其余三人一致表示他们都没看到那个牛头怪物。为了证明自己没有看错，小美和几个朋友打赌，如果没有牛头人的话，他就请几个人吃一星期饭。四人再次来到那座房子，并谎称车子抛锚，手机没电，想要借用下房主的手机给维修中心打个电话。和服女一时心软，就把他们几个带进了家。四个人刚一进门就闻到了一股很难形容的怪味。在两个男生假装打电话时，小美带着闺蜜在房子里寻找起来。他们找到一个隐蔽的房间，打开房门之后，被里面的东西吓到花容失色。和服女听到尖叫声，立马脸色大变，冲到这里，看着已经敞开的房门，崩溃地质问小美他们为什么要把里面的人放出来。暴怒的和服女开始哭嚎，随后便抓住小美一顿胖揍。两个男生为了英雄救美，合力将和服女拉到一边，没想到他们用力过猛，竟然意外将和服女杀掉了。四个人害怕坐牢，于是就把和服女的尸体埋在了荒无人烟的后山。他们谁都没有想到，自己杀人抛尸的过程全部被藏在暗处的牛头人看到了。将尸体藏好之后，四个人踏上了下山的道路。两个女孩忽然尖叫着跑开了，男生们不明所以地抬起头，发现有个穿着红和服的牛头女正站在一棵树后面死死盯着他们。四个人各跑各的，很快就在大山里走散了。小兰躲在枯草堆里瑟瑟发抖，十分担心自己被发现。这时小粉的电话打了进来，小粉说自己十分害怕，希望小兰快点去找他。但是突然响起的电话铃声已经暴露了小兰的位置，牛头女孩找到小兰后毫不留情地将她拖走杀掉了。小粉隔着手机听到惨叫，明白绝对不能留在山上了。他和偶遇的同学小白一前一后正准备下山，没想到牛头女凭空出现，并且一头顶死了小白。小粉惨叫着逃下山，躲进一座空荡荡的体育馆里。但他万万没有想到体育馆里也不安全，牛头女追过来之后隔着窗帘一下下顶向小粉，小粉被吓得惨叫连连，随后就被他活活顶死了。另一边的小美和小黑在逃命的路上看到了小兰僵硬冰冷的尸体。小黑从小兰身上找到车钥匙，紧接着就被死去的小兰牢牢攥住了拿钥匙的那只手。小兰似乎想告诉他们什么，但是还没出声就闭上了眼。小黑和小美抓紧时间回到车上，结果还没发动车子，牛头女就来到了他们身边。小黑想也没想直接下车，躲进后备箱之后，留下小美一人面对牛头女。关键时刻小美灵机一动，拿出手机给小黑打了个电话，电话铃声暴露了小黑的位置。牛头女一把掀开后备箱，解决了作茧自缚的小黑，紧接着他走进树林，开始寻找唯一幸存的小美。小美在林子里疯狂逃窜，但始终无法摆脱牛头女。但奇怪的是，牛头女没有杀她，而是在她手上留了两道伤痕，然后将她撞晕过去。小美再次醒来之后，来到附近的村子里求救，好心的村民救下小美，并告诉她牛女是灾难的象征。但是没人知道见到牛女后究竟会面临什么灾难，而牛女之所以没有杀掉小美，或许是想给自己选一个接班人。小美看着手臂上的伤痕，立马想到了山上的老房子里那个脸上有伤疤的和服女，她貌似已经知道了自己的未来会是什么样子的。